一直悬而未决，闹得沸沸扬扬的台塑化董座一职，现在确定要由有中油背景的前国光石化的董事长陈宝郎来接任了。第一天走马上任，陈宝郎就毫不留情地指出台塑的缺失，强调之后要把公安摆第一，不但可能引进中油的人马来担任总经理，从下个星期开始呢，更要进驻麦寮。不过目前陈宝郎还没有进入核心的七人小组，能不能够顺利解决多达8次的公安事故问题，外界都在等着看。